好。今天我要讲的主题就是基督徒的诫命与耶稣的爱。如果我问大家，什么是基督徒的诫命呢？我想绝大多数人都会回答说，第一是要爱神，第二是要爱人。不错，耶稣在马太福音里面，耶稣确实讲过，说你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你的神，这是诫命第一，其实最大的。其次也相反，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到，这句话是什么？为什么耶稣会这么讲？因为这个是一个法利赛的律法师，他为了要试探耶稣，就故意问他说：“夫子，律法上的诫命哪一条最大？”所以这是耶稣回答律法师所有关律法上诫命哪一条最大的回答，并不是耶稣下达的诫命，这一点我们要分清楚。那么，耶稣他自己对他的门徒到底下达了什么样的诫命呢？是在耶稣知道他快要死的时候，也就是说，他知道他要被出卖的时候，那天做最后晚餐的时候，吃完饭的时候，他对他们不下达。他说：“我给你们一条新的命，就是要你们彼此相爱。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接着他又说：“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这个人就是爱我。”这个才是耶稣对我们基督徒正式下达的命令。这一点我们要分清楚。在这个命令里面，其实包含了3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什么呢？就是说，基督徒的标志是什么？就是你有一颗彼此相爱的心。别人不是看你说我是基督徒，而我受过洗，人家就承认你是基督徒。真正看你是不是基督徒，是看你有没有一颗彼此相爱的心，这才是我们基督徒的标志。大家先要弄清楚这一点。第二点，耶稣告诉我们，他要把我们从爱人的方法呢，过去是所谓的爱人如己，是用你自己爱自己的方法去爱人，但是他要我们提升到，我们要用耶稣爱我们的方式去爱人。第3个重点，他说了，如果能遵守我的命令的人，就是爱我。换句话说，他把爱人与爱神已经合而为一了。正如耶稣所说的，他说：“我不是来废除律法，我是来成全律法。”他成全律法的方法就是什么？把它提升，把它成全。也就是说，他把原来律法上要求我们的爱神、爱人这2件事，他把它提升成1件事，就是去彼此相爱。我们自己之间的彼此相爱，就已经做到了爱人与爱神2件事。这就是他成全律法的方式。所以我们要认清楚这一点之后呢，我们就不要再固守这个旧的建议说把爱人与爱神2个事分开来看。其实耶稣已经告诉我们要把这2件事情合成1件事情。其实神会派耶稣下来，
他有2个最大的任务是什么？第一个任务就是，他要透过耶稣为我们舍命、为我们赎罪的方式，来向我们宣告，神对我们的爱是无条件，他是无条件的爱。第二件事呢，就是下达这个命令，让我们知道我们要像耶稣爱我们一样的方式去彼此相爱。因此呢，在耶稣死了以后，他再度复活的时候呢，他再度的跟门徒下达他第2条命令，也就是我们常常讲的大使命。他说 ：“Go and make disciples of all nations, baptizing them in the name of Father and the Son and the Holy Spirit, and teaching them to obey everything I have commanded you。”请注意，这个大使命，我们很多人把大使命就是你去传福音。其实大使命的重点，我们要看清楚。第一件事情呢 ，to make disciples。前面我们讲过 ，disciples 是他的门徒。作为门徒的条件是什么？就是要有一个彼此相爱的心，才能作为他的门徒。所以我们要把这个讯息呢，要传达到出去。我们不是很单纯说传福音，到底传什么，搞不清楚。但是其实在这边讲得非常清楚，我们要做的是什么。我们 baptism 是干什么 ？baptism 其实真正的重点是，我们要让他们知道神的爱是无条件的，要他们来接受神的爱。所以让他们来受洗，其实就是让他们来接受神的爱。最后呢，我们要教导他们 ，teaching them to obey everything I have commanded。那 my command 是什么呢？他说 ，my command is love each other as I have loved you。也就是要用我爱你们的方式去彼此相爱，这才是我的命令。这才是我们要教导大家的事情。当然，话又说回来了，如果我们自己都搞不清楚如何用耶稣的爱去彼此相爱的话，我们凭什么去教导人家？我们就要去做大使命，连自己都做不到的事情，怎么样去教导人家？所以，这是我们要检讨的事情。一提到用耶稣的爱去彼此相爱的时候，大家都会有一个觉得说，耶稣的爱是何等崇高啊！耶稣能做到的事，我们怎么可能做到？我们是凡夫俗子啊！所以大家基本上先自我否定的说，我不可能做到，所以我还是用我爱自己的方式去爱了算了。如果你是这么想的话，我觉得你是侮辱了耶稣的智慧。大家想想，如果这是一件我们不可能做到的事情，耶稣怎么会在他生前快要死的时候还下这么一道他生前最重要的一个命令，去叫我们去做呢？所以我们要对耶稣要有信心。耶稣要我们做的事，绝对是我们能做到的，只是我们要搞清楚要怎么做而已。所以我们今天主要要跟大家探讨一下，耶稣的爱是什么？我们要怎么去做，才能做到像耶稣爱我们一样去彼此相爱？我们一提到爱，很多人呢都喜欢引用哥林多前书13章说的：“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爱是不自夸，不张狂，不做害羞的事，
不求自己的益处。其实啊，这些只能算是爱的表现。其实爱的表现不止这些，有成千上百种，都是可以说的是爱的表现。但爱的本质是什么？爱的本质只有一个。你看，在约翰一书里面就说了，神就是光，神就是爱。因此，我们可以说，神就是爱之光。耶稣也说了，他说：“我到世上来，乃是光，叫凡信我的，不住在黑暗里。”因此，我们可以说呢，爱是什么呢？爱就是照亮心灵的光，这才是爱的本质。如果我们要认清楚这一点，我们才能够谈到怎么样去爱。可以相对的来说，仇恨是什么呢？仇恨是在我们心灵中滋生黑暗的种子。我们常常喜欢说“以牙还牙，以暴易暴”，这些都是企图用黑暗去赶走黑暗，这怎么可能呢？黑暗怎么可能赶走黑暗？它不仅徒劳无功，而且呢，会让你的种子呢开花结果，滋生更多的仇恨，扩大你心灵的黑暗面。我们看美国的反恐战争，以色列对巴勒斯坦那种血腥的报复，有用吗？它只会累积更多的仇恨。所以耶稣说了，要爱你们的仇敌。很多人不太能理解这件事情，怎么还要我爱我的仇敌呀？其实耶稣的意思就是说，要我们用爱这光照亮我们的心灵，把我们心灵的那种黑暗面，其实那种仇恨在我们心里面种在我们心里面，仇恨就是我们心灵的黑暗面，要把那黑暗面消除掉，这样我们才能从仇恨的这个折磨中解脱出来，才能过一个平安喜乐的生活。好了，我们既然知道爱就是光，我们也不妨把我们眼睛看得到的光来做一个对照。我们知道，在地球上最大的光源就是太阳。太阳的光呢，它是无条件的照遍这整个世界。可是它有照不到的地方啊，那就是它的黑暗面。我们就必须靠什么？靠我们人造的光去把它照亮。其实，神的爱就像太阳的光一样，也是无条件的普照这个宇宙，充满着宇宙。当然，也有很多心灵的黑暗面，这是神的光照不到的，也需要我们用我们的爱来把它补足。可是问题是，我们的爱就好像是蜡烛的光一样，必须要燃烧自己才能照亮别人。我们有多少能量去燃烧自己，燃烧到什么程度，能照亮多少？这种人造光的结果呢，结果是什么呢？是我们只能用我们有限的爱去照顾有限的对象。而这种问题呢，又出来了。我们常常，当我们在施我们的有限的爱的时候呢，往往都会有一种
希望有回馈的期待。我这么爱你，你相对的也应该有某些回应给我才对。万一没有的时候呢？有爱就会滋生怨恨。所以，当你的期待落空的时候呢，就换来的是怨恨。尤其是家人之间，更是常常会发生这种事情。这种爱的结果呢，是一种有条件的爱。这种有条件的爱，对你接受爱的对象来说呢，对他来说也是一种压力，因为我曾接受了你的爱，你又要我回馈你，这种相对的彼此之间造成的压力也是很难承受的。所以说，这种因爱生恨的例子比比皆是。其实耶稣降世，就是要教导我们学习，用取之不尽的这个无条件的爱，神的大爱去爱人，而不是用燃烧自己我们这种小爱去爱人。所以，我们真正要学耶稣爱我们的方式，真正要学的是这个。而不是说我们要学耶稣那个钉十字架，要学的就是那些都是一些假象。我们要学根本，就是要学会怎么样用无条件的爱，用大爱去爱人，而不是燃烧自己的小爱去爱人。这种爱才能取之不尽，用之不竭，才能真正的长长久久。我不晓得大家看过日光岛的没有？现代的绿色建筑设计里面已经大量的采用这种导光系统，它是把日光直接导入室内照明的，它不需要用电费去燃烧这种灯去点。这种导入系统，其实我们相对的也可以把它看成，我们也可以自己把自己变成一个爱的光的导入系统，让我们去照亮各种心灵黑暗面的地方呢，我们都是把神的爱透过我们导到需要照亮的地方去照。保罗讲过，他说：“人若自洁，脱离卑贱的事，就必做贵重的器皿，成为圣洁，合乎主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例如，德瑞莎修女，她就是自洁了之后，让自己成为圣洁，合乎主用，然后得到了神的呼召，告诉他说：“来做我的光。”他就是把自己变成一个日光导入系统，他把神的爱透过他普照大地。他给自己发了一个愿，是说什么？我要为生活在黑暗中的人点亮起他们需要的光。所以他投身到印度最赤贫的地区，他一辈子就在这边跟最贫贱的人一起生活。他把神的光透过他照亮在最赤贫的地方，成为一个万众所敬仰的圣人。当然，我不是说我们每个人都要像他一样走赤贫，去照亮，但是最起码我们可以做到的是什么？是可以让我们自己成一个日光导入器之后呢，把你周边的、你身边的人，你不需要刻意跑到哪里去照什么光，
你把你身边的人的光照亮，这是最起码我们可以做到。所以我相信这才是耶稣要我们用他爱我们的方式去爱人的真正的意义。可是具体上我们要怎么做呢？其实啊，所谓日光导入系统，它大概分成3个主要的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就是最头上面那个聚光；第二个部分呢是传导的装置；第3个部分呢就是照亮的装置。好，我们先看第一个部分。这个就是它聚光装置。我们同样的，我们要把自己成为一个爱的导入系统，也需要这3个装置。那我们分别来看看第一个装置，聚爱的装置，我们要如何装备自己？要让自己成为一个聚爱的装置，首先就要让自己能够沐浴在神的爱中，你才能聚光嘛。你若自己都没有感受到神的爱，你怎么可能把爱传播出去？所以你先要让自己沐浴在神的爱中。怎么样才能沐浴在神的爱中呢？很简单，就是学会感恩。其实，老实说，我们要感恩。你说有什么事情值得我感恩？其实你仔细的，你只要把心量放开，处处都可以值得我们感恩。我们能够呼吸到新鲜的空气就可以感恩，我们能够健健康康活着就是感恩，每一件事情都可以感恩。好像每个人一般人来说呢，好像非要出了一些大事情之后才会谈得到感恩。其实你只要平平安安的没事，就是最好的感恩。为什么一定要有事才要感恩呢？没事不是最好的感恩吗？我们之所以没事，就是因为神的恩典环绕在我们周围，保护着我们，让我们才能够没事。所以感恩是可以无时无刻都可以做到的。所以你每一次的感恩都让你聚更多的光。所以你的心量越大，你越懂得感恩，你聚光的能力就越强。这是我们基本上要做的。所以说，我们要从学习呢，从各种小小事物里面去体验神的恩典，然后呢，充分感受神的爱，让自己无时无刻都能够沐浴在神的爱中，这样感恩。好，第二个，我们要做如何让我们自己成为一个传导装置。那个传导装置，我们知道，我们要传导一个光，它最主要的是你的传导装置透光率。你的透光率不好，你上面聚了再多的爱，你传不出去，传下来一点点。所以做一个传导装置呢，最重要的是让我们提升我们的透光率。如何提升我们的透光率呢？其实就是我们设定的条件。如果你给爱的条件越少，你的透光率就越高。如果你能够像耶稣那样子，完全做到无私的爱，或者德瑞莎修女这样做到了无私的爱的时候呢，你的透光率可以到达100%。当然这不是一触可及的事啊。但是呢，我们可以怎么样呢？先从自己家人开始练习起，因为我们常常对我们的家人都是有所要求的，就是有所条件的，自己的这个透光率就不够高。所以我们先要从自己家人做起。首先第一点，我们先要放心的把我们的家人交托在神的手上，相信神给我们的是无条件的爱，给我们是最好的，相信神的安排。我们不要擅自的
去替子女做某种规划，一定要他怎样。我们的智慧永远没有神高，所以我们不可能安排的比神安排的更好。那我们何必越跑带主？为什么不能够放手，让神把我们的家人交托在神的手上，让神替他安排好，而不是我们去替他安排？其实我们真正要鼓励的孩子做的是什么呢？鼓励孩子做的是做你最擅长做的事，因为神之所以给你这种才能，就是预备神要让你走神的道路，所以你把你的才能发挥出来就对了。其次呢，也要提醒他们要把握每一个学习的机会，因为每一个学习的机会都是神安排给你，要装备你的。因为你只有把你自己装备好了，你才能够走在神的道路上面，为神做事。所以，如果说你能让孩子把握2件事情，第一个，尽量做自己最擅长做的事；第二个，不要放弃任何学习的机会。每一个学习机会到你面前都是一个机缘，你把它好好学就对了。学会了，你不要问学会了将来要干什么，神自有安排。好好的去把握自己每一件事情，做今天该做的事，把握当前是最重要的。其实我们如果能够这样做的时候，从我们家开始练习起之后，我们会渐渐学会，我们给爱的时候没有任何附加条件。你的附加条件越少，你的透光率就越高。你透光率越高，也许你前面的聚的光，就算你聚光能力不够，因为透光率高照出来的光都还不错，否则你聚光能力再强，你要给光的时候呢，一大堆条件下去，根本给不出来。这是我们也是需要时间的磨练的。所以，居爱的装置、传导的装置，这些都是需要我们灵命的提升。这个灵命提升当然跟身体成长一样，是需要时间的，不是我说我今天做，明天就可以做到的。但是我们把它设定好目标，慢慢去做，有一天我们越做越好，越做越好。但是有一点，这个照明的装置就不需要等。为什么呢？这个照明的装置很简单，你只要去做就是了。但是呢，它也许一开始你不够亮，没关系啊，有做总比没做好。但是不够亮，但是随着你做，越做它就越亮。这个是可以，照明装置可以帮助我们灵命成长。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照明的装置要如何去做。刚才我们一开始读经就读到了说，耶稣为他的门徒洗脚的事情。这个就是耶稣为我们示范，他亲身的示范我们如何学习与朋友相处之道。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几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耶稣呢，他把他衣服脱下来，然后呢，亲自的倒水帮他的门徒洗脚，然后呢，用他自己的毛巾帮他擦干净，而且跟他们说，你洗过澡的人呢，只要把脚一洗，就全都干净。这里面有2个重点。第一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基督徒受过洗，其实就相当于是洗过澡。但是呢，你走在灵命道路上面，难免不会犯错，难免不会把你的脚打脏，所以呢，需要经常洗脚。也就是说，我们作为一个朋友之间，你会需要看到对方有什么错的时候，你会希望他纠正他，希望提醒他。
可是纠正的方法、提醒的方法，并不是我们习惯的，你错在哪里，怎么样指责的方式，或者是这个提醒的方式，各种方式。耶稣示范给我们的方式是什么？是你亲自蹲下来，倒水帮他把脚洗干净，然后帮他把脚擦干净。这个是什么呢？就是说，当你发现你朋友错的时候呢，你不要急于去指责他，而是说帮助他解决这个问题，哪里错了，造成的伤害，我们赶快帮助他复原，然后呢，跟他一起同心协力去解决它，帮助他。这个才是耶稣的重点。希望我们用这种方式去彼此的规劝，而不是用那种相互指责的方式去规劝。第二个重点，大家也注意到，耶稣在讲说：“我是你们的夫子，都还亲自帮你们洗脚，那你们之间更应该要这样，更可以这样做。而且呢，我示范给你们看，就是要你们照我的方法去做。这个其实也是为他接下来，这是吃饭前他做的事情，吃饭后他就讲了，说你们要彼此相爱，而且要用我爱你们的方式去爱，这是前后对应的。就吃饭前，他先用洗脚的方式，让示范给你们看，说你们要彼此洗脚的方式去相爱。所以到最后，他再告诉你说，你爱我的方式呢，是要照我爱你的方式去爱，就是这个意思，这是一脉相承。所以我们现在了解这个是耶稣示范给我们看，这是我们可以学习的地方。这种学习就不需要什么时间了，你肯做就做，不肯做就不做。所以说是说做就做的事情。第二个事情也是我们可以说做就做的事，就是什么呢？把你享受的神恩写在脸上。也就是说，你经常可以呈现一个喜乐的笑容，而且把你这份笑容传给你身边的与你擦肩而过的人，这也是随时可以做的。我记得我刚来纽西兰的时候，走在路上，每一个洋人看到我们都会 “hello”， 跟我们笑笑打个招呼。可是10几年过去之后，我感觉好像这种习惯好像越来越少了，好像差不多大概只有1/10的人会这样子。以前的话，每一个人都会，现在好像都大家飘到一边去。不晓得是不是因为移民来太多了，他们这个受到的回馈太少了，所以他们也习惯看到你就撇一边去了。但是我们自己身为基督徒，要记住，我们是一个传光者，我们是要把神的爱传出去的人。所以我们不管你看不看我，你不看我也 hello 也帮你叫回来看我一下，对不对？你要知道，越是冷漠的人，他的心里越需要你的光去照。所以你可以马上做的事啊，你就训练自己。每一个人经过我身边的，我通通也管你理不理我，就是要 hello 一下，就是要嗨一下，跟你笑一笑。这个是一个你马上可以做的事情。也许你的光，也许一开始笑得很假，没关系，因为我的光还不够，我的灵命还不够。但是我先去做了，越笑就越真了。所以其实不要等待，说哎呀，等我灵命够了之后我才去做。其实照明的装置随时可以启动的。你照明装置你越做，你照明装置就越亮。你不做的话，你去等你灵命的成长，等到哪一年，等到你两腿一伸的时候还没成长够，那什么都没做到。所以照明的装置我们是可以马上做的。其实你要知道，我们每一个送出的每一个笑容，每一个问候，都是在荣耀神。所以我们要抱着一个荣耀神的心态，不要怕没有回馈。其实你跟他 hello 笑一笑，他没理你，其实他心里面已经得到你的光，你已经把爱送出去了，你的目的已经达到了。不要在心里耿耿于怀，他怎么不理我？你不需要这样子。
因为你应该很高兴，我又荣耀了神一次。你带着一个喜乐的心去面对每一个冷漠的回应，无所谓，因为每一个冷漠的回应都是需要你的爱的光去照。就是说，你应该更高兴说，我又把一个黑暗面照了一下，而不是说，哎呀，真糗，他不理我，不需要有这种想法。你是在荣耀神。第三个，不要吝于给予拥抱。拥抱原本是西方一个十分普通的这个礼仪啊，可是我们中国人之间比较不习惯这种方式。记得几年前在那个有一个叫澳大利亚，一个叫曼恩的，他就在雪梨的街头发起了给陌生人的拥抱。这个活动呢，马上在网络上一传，就是各地风行起来，甚至中国大陆各大城市也都开始出现这种类似的团体，他们称它为什么呢？抱抱团。他们都举个大牌子，在那边在街头上到处叫他给我抱抱，或是免费抱抱。当然，在中国这个社会保守的社会里面，有些人怕但是很多人也是勇敢接受他们的抱抱。他们的牌子上面就是说拒绝冷漠，然后呢，传递温暖，传送温暖。真的，其实人类之间最好的接触方式就是拥抱，因为它又很简单、很明确地表达人与人之间最真诚的关怀。那心理学的研究证明，人在拥抱的时候呢，会在身体里面产生一些这个激素，会提升你的免疫力，会给你身体里面注入一些活力，让你呢变得更年轻、更有活力。尤其是在家人之间你每天经常拥抱的话，会增加彼此的亲情。而且呢，经常被拥抱的人呢，他的一般的抗压力，他的这个心理素质都比一般人要高。这是心理学可以证明的。所以在英语里面就有一句话说，我们每天需要3个拥抱才能活下去。再加3个拥抱呢，才能容光焕发。真的，其实只要简简单单的手臂围一个圈，抱一下，我们就可以感觉到被无条件的接纳。而拥抱其实就是我们彼此把爱之光照亮对方的心，这才是我们彼此相爱的最具体的表现。我在台湾参加过一个叫癌友新生命协会，他们那边的见面礼都是互相拥抱。我亲身的体验的感觉是，我们彼此拥抱，本来是完全陌生的人，可是彼此这么拥抱一下之后，好像陌生感马上就消失了，马上大家可以很多心里的话都可以彼此分享，很奇怪的现象。这种拥抱的力量真的很怪。所以我觉得我们基督徒，神给我们的命令就是要我们彼此相爱。那彼此相爱最具体的方式就是拥抱，所以我们基督徒就应该用彼此拥抱作为建议，我觉得是最好的方式，也是我们彼此相爱的第一步。连第一步都做不到，那还谈不到其他的吗？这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觉得我们基督徒彼此见面的时候，你一见面应该赶快给对方一个拥抱，同时对他说：“上帝爱你。”我也爱你，这样多温暖。
所以我相信，如果我们这样做的话呢，我们的教会必然充满了爱的气氛，而且对我们彼此的灵命的提升呢，也会有很大的助力。当然了，拥抱既然是一种礼节，它有一些标准姿势的要求。基本上是这样子。如果说我们个子差不多的话，我们拥抱的方式都是右手举高，左手举低，这样子互相交叉式的，对不对？你这样子交叉式的。那如果说你个子高、个子矮的比较差，高度比较大的时候呢，那高的就抱着对方的肩膀，矮的就抱对方的腰，这样子。基本上大概是这样子，就是说，这个是一种基本的礼仪，大概是这样，大家了解一下。好了，讲了这么多好处了，我们应该实际体验一下吧。好，现在我们请大家站起来，跟你们邻座互相拥抱一下，并且呢，真诚地告诉对方说：“上帝爱你，我也爱你。”所以说，就让我们教会啊，从这一刻开始，我们就要用拥抱代替握手，这个示范着一个用彼此的爱之光照亮对方的心灵，用这种方式来彼此相爱。好，今天就到这边，谢谢大家。